大家好，这里是三枪拍俺惊奇，我是 Victor。如果大家看了我们关于 Turo 的上期节目的话，我跟大象通过电话连线的方式呢，尝试去解答一些关于 Turo 的问题。但是我们事后发现，其实很多问题还值得深入去探讨一下。所以我们就决定以后关于 Turo 的视频呢，尽量一个视频来探讨一个问题。那我们今天要探讨什么样的问题呢？那就是 Turo 它到底值不值得做？那我为什么会有这样的问题呢？原因是因为我们发现很多朋友在留言区里面其实最近有间接的提到这个问题。比如说有些人就说你们做这个事情又要吸车又要洗车，平时呢还要维护，如果车坏了呢还要去维修，劳神又费力，结果看到我们的视频一个月才能挣600到700块钱，所以觉得这个事情完全不值得做。那我觉得这个问题是非常重要的一个问题，其实每个人都要好好去考虑一下。在回答这个问题之前呢，我想先做2个比较简单的声明。第一个声明就是说，这个数字600到700，它只能作为参考来使用，因为每个人所处的地理位置是不一样的，所以呢，即使是同样的车，它的盈利状况也可能差别是非常大的，千万不要被这个数字所误导。所以呢，把这个仅仅作为参考来使用。那第2个声明就是说我们在这个视频里面说到600到700这个数字呢，它是个营收。既然有营收呢，就一定会有支出。比如说你轮胎坏了，你要换轮胎比如说刹车片不行了，你要换刹车片这些都是支出。但是我们在视频里呢，其实并没有提到这一点，原因是因为我个性其实是比较懒散，平时呢不太喜欢记账，但是这些数字其实是比较重要的，所以呢，我以后会尽量把这些数字全部记下来，放在视频里面，这样呢，大家能够有一个比较完整的一个概念。好了，声明说完了，那我来尝试回答一下这个问题。其实我的回答非常的简单，那就是因人而异。原因是每个人的情况都是不一样的。比如说如果你手上有一辆闲车，每个月月供呢是400美金，那你把这辆车放到 Turo 上面，每个月可以帮你带来一些收入，减轻你的负担。不仅如此，还有可能会帮你挣到一些钱。所以对于这些朋友来说，我觉得尝试一下 Turo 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但是如果你把它当成一个正经的生意来看的话，来决定这个事情到底值不值得做，我觉得要通过生意的角度来判断这件事情。比如说，如果你有能力掌握管理10辆车的话，每辆车的盈利呢是600美金一个月，那你一个月就是6000美金，一年呢就是72000美金。我相信这个数字跟很多人的工资其实是相当的。如果你能够兼顾工作，闲暇之余呢又能够做 Turo 这件事情，那我觉得 Turo 对你来说是非常合适的。但是如果你已经有了一个现成的生意，赚钱速度比这个要快得多得多，那我相信 Turo 可能未必是你最好的选择。所以这个问题呢，我觉得每个人答案都是不一样的，但是我相信其实每个人都比较容易找到自己的答案。如果你决定可以尝试一下 Turo，那我希望你一定要做好心理准备，因为中间会碰到各种各样的问题。其实我每个星期在 Turo 上的时间呢，其实不超过3个小时的时间，也就是在这个平台上面去跟客户去沟通去回答他们一些问题不超过3个小时时间一个星期。但是一旦开始选车的时候，我就会花大量的时间，因为我要考虑好多问题，我要考虑选什么样的车去哪里买车等等各种各样的问题。所以呢，我们下期节目会专门去探讨这个问题，我是怎么选车的。好了，这里是三枪拍俺惊奇，我是 Victor， 我们下期再见。